节拍，抽腿要快，抽腿要有力，要快。啊、哦，啊、哦，第二个就是你的中央的那个力，啊、哦，要记到移动不是靠两条腿，是靠中央那个力量。啊、哦，所以要去建立那个力量，站骑马步，啊、哦，啊、哦，骑马步那个，没有事就站在嘛，站高也行嘛，稍微弯一点就是挤压，都松掉，手掌挤压，找出中央那个线来，然后挤压，增加挤压力量，中间那个线就更强，啊、哦，然后去试试看，走路的时候去试试看，体会你的中心，用中心来走路，啊、哦，好，练法很多，其实今天就是这两个。啊、哦，行吗？有问题吗？